其实特别是看像变形金刚这种片哦，音效绝对是关键。很多影城的业者现在都会在音响设备上竞争投资。我们常听到就是所谓的环绕音响，讲究是声音从四面八方而来，而甚至近几年不断改进之下，就连天花板都装上了音响，强调声音能够从上而下。例如说电影里头有东西掉了下来这样的场景，在电影院就能够感受到摔落东西的巨响。变形金刚4才刚上映，爆破场面是大卖点。电影院音效好的话，看起来更过瘾。各家影城在音响设备上也互相较劲。我们增加装了，就是在顶层还有天空层这边的那个喇叭，所以就是客人在观赏电影的时候，其实整个天空的那个环绕感，对，然后还有整个影厅的包覆感，都是更身临其境的。美丽华影城的欧若音效不仅侧面有20多颗喇叭，往上一点还有高层扬声系统，就连天花板也装设音响，强调音效不仅来自侧面，声音还能由上而下，身临其境。就觉得整个都在震动的感觉啊，很有震撼感。国宾影城推出杜比全景声，同样强调声音来自四面八方。光是一个影厅就装了103颗音响，细致度很足够。至于威秀影城推出 IMAX， 业者说每天电脑开机，声音会透过电脑重新校正，重视声音的准确度，绝对不会有走音的情况。不会说有那种嘈杂的声音。影城业者说，音响大概3到4年就要更换，才能维持声音品质。时间久了，容易有杂音，或者会有忽大忽小的情况。观众听了不仅不舒服，恐怕也会伤害耳膜。医生说，如果爆破音量大到130到140分贝，会导致内淋巴膜破裂。一般来说，电影院内的爆破声都还在范围以内，但如果业者音响坏了，音量没有控制好，民众沉浸在2个小时的电影里，恐怕会伤了耳朵。TVB 新闻，肖远斌、林燕如台北报道。